大家好，我是沈医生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逍遥丸，如果用对了，不仅可以疏肝理气，还可以再治十种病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如何正确使用逍遥丸。逍遥丸中运用了大量的疏肝解瘀理气药，比如柴胡、白芍，还有健脾祛湿、补气补血的药，比如炙甘草、白术、茯苓、当归等，以及利咽透疹的药薄荷，和解表散寒的药，比如生姜。总之，逍遥丸的主要功效就是疏肝解瘀理气，所以可以治疗以下由肝郁气结所引起的十种病症。第一个，头晕头痛，肝郁化火，火气向上冲，熏蒸脑窍，那我们会出现头晕眼花，头两侧胀痛，有跳动感的情况。第二个，失眠多梦，肝郁化火，火气扰动心神，那么心神就不能安定，我们就会出现失眠多梦，晚上睡不着，感觉心情烦躁，睡着后容易醒，醒后彻夜难眠的情况。第三个，胃痛，肝郁化火，火气烧灼脾胃，我们就会经常胃胀、胃痛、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，经常打嗝、嗳气等情况。第四个，耳鸣耳聋，肝郁化火，火气往上冲犯耳窍，那我们耳朵里就会持续性的出现蝉鸣声，音调较高，影响听力，导致听力下降甚至耳聋。第五个，急性结膜炎，肝开窍于目，因此当肝郁化火时就会影响眼睛，我们会出现眼睛干、眼睛痒、眼屎变多、眼睛红血丝严重等症状。第六个，甲状腺结节，肝郁气滞，无法推动水液排出，就会凝聚成痰，痰核停在喉咙时间长了，就会出现甲状腺结节，感觉喉中有异物感、吞咽疼痛等情况。第七个，乳腺增生结节，方才我们说过，肝郁气滞则生痰核，痰核停聚在乳腺时间长了，就会出现乳腺增生，可摸到明显的小结节。第八个，口干口苦，肝郁化火，火气向上熏蒸口腔，而我们嘴里就会发干发苦，刚喝完水没多长时间就又感觉口渴的情况。第九个，头发早白，肝藏血，发为血之余，肝郁化火，导致血无法向上供养，那头发就会容易干枯分叉，甚至过早出现白头发。第十个，雀斑，肝气瘀滞，气血流动不通，不能濡养皮肤，时间长了还容易在皮下出现瘀点，表现在外就是脸上长雀斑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，但需注意，并不是说只要出现上述十种情况就可以用逍遥丸来治疗，我们在用药前应该先辨明自身情况，才能对症用药。大家明白了吗？